对啊，就是常常喝什么？常喝奶制品。对啊，可是我最近很少喝奶制品，也会被咬。不是，就是太酸性吗？我也因为糖尿病。我做餐厅，为啥呢？而且我都是前天被叮，然后白天吃。我跟你讲，我昨天晚上吃了大粉，被一只蚊子，它偷了一下一点点。